在了半山腰，三人还以为出故障了，还以为很快就能修好，直到滑雪场的灯光熄灭，三人才回过神了。这时滑雪场下班了，滑雪场只有周末开放，这意味着他们要被困在这里7天。三人开始害怕起来，在黑暗中大声呼救，可是这里只有无尽的黑暗。更糟糕的是，天空开始下起雪来，很快就转变为暴风雪。三人蜷缩在一起，被冻得瑟瑟发抖。就在这时，身后亮起一道白光，原来是雪场的铲雪车。三人赶紧大声呼救，铲雪车停了下来。他接到了暴风雪警报的消息。就在司机倒车回去时，三人赶紧往下扔东西，希望引起注意。可是铲雪车还是离开了，留下了绝望的三人。深夜缆车上结起一排冰柱，男友不想再等了，他决定从缆车上跳下去找救援。2男1女在暴风雪中被困在缆车上，男人为了自救，他从几十米高的空中跳了下去。落地的瞬间，腿骨直接摔断，从肉里